小姐，这人好脏，我们快走吧。他也挺可怜的，把他带回去吧，给他一份工作。姐，明天就是巴西里克大赛的选拔赛，我一定带领俱乐部重回车神联盟，参加巴西里克大赛。世杰少爷是咱们俱乐部最强的赛车手，明天的比赛一定可以给俱乐部带来投资商。以少爷的天赋，说不定能超越当年的三冠王。可惜，三冠王安文逸在败给车神之后就隐居。要是他还在，那该有多好。听说三冠王是接受不了失败的打击，这才选择隐居，连车都卖了。可惜小姐对三冠王一往情深，一场轰轰烈烈的霸道车神爱上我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死丫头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自从新任车神周围上位之后，碾压豪强，为了彰显他的盛名，车神大赛也改名为巴西里克大赛。当年我们恒远也是一家豪强俱乐部，可自从车神周围登鼎盛之后，实力突飞猛进，力压各大赛事。恒远已经很多年没有在比赛中拿到好成绩了，甚至被踢出了豪强战队，沦落到参加选拔赛的地步。很多投资商纷纷撤资，我们的资金链即将面临崩溃了。若是今年的比赛再拿不到成绩，引来投资商，恒远恐怕要破产了。不错，世杰，明天的比赛关乎恒远的生死，你一定要带领恒远重回车神联盟，参加巴西里克大赛。放心吧，爸，我刚换的这发动机可是海外最顶级的，明天的比赛就交给我。不说了吧，爸，我要趁现在再跑几圈，试试这新的发动机。你那发动机有问题，最好再检查检查。安逸，你在瞎说什么？好好修你的车去。就是，你不过是一个修车工，懂什么赛车？不要瞎说。姐，你从哪儿招来的傻炮？开了得了。安逸，你现在只是一个普通的修车工，对专用赛车不了解很正常。轻生变车，莫非这个年轻人懂赛车？土鳖，这发动机可是花了我整整100万，怎么可能会有问题？你当自己是车神还是三冠王？世杰的车技越来越精湛，选拔赛一定可以带领我们重新杀回联盟。就是，有些人还在这里危言耸听，非说世杰的车有问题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局气。好了，这件事不要再提了。安逸也是为了世杰的安全才行。以世杰目前的实力，明天的比赛很有希望夺冠。你们最好现在就让他停下来。安逸，你没完没了是吧？世杰的车明明没有问题，你非说他有问题。就是，少爷那发动机采用的可是海外最新的技术，光是预定就排了2个月，也是我们俱乐部最顶级的赛车。你有问题，车都不会有问题。再晚一点，别说是车，人都不一定保得住。差不多得了你，我看你就是见不得我们俱乐部好。安逸，你别忘了，当年要不是小姐看你可怜，让你留在俱乐部修车，你早饿死在街头了。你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！要不是看在小姐的面上，你早被开除了。传闻有人光靠听引擎的声音就能判断一辆赛车的质况，但那无疑都是闻名的顶级车手。难道这个年轻人另有身份？安逸的担心也不无道理，世杰肩负着俱乐部的未来，还是让他停下来吧。顾总，你
还真信这个修车工的话？是啊，顾总，他就是一个修车工，根本就不懂赛车。他在这里瞎说，肯定是想引起您的注意。爸，世杰现在是关键时刻，贸然让他停下，恐怕会有所影响。顾总，你就放心吧，少爷的车是我们日夜保养，丝毫不敢懈怠，肯定不会有问题的。顾总，你不相信我们，难道要相信一个修车工的话？这车要是真有问题，我们怎么可能会不知道？好吧。啊！不好了，担架，担架，担架！完了，明天就是选拔赛了，世杰和这辆车是我们唯一的希望。现在车没了，世杰也受伤了，我们顾家完了啊！怎么会这样？真让那个修车工说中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哟，怎么还翻车了？翻得好啊！怎么样，死了没？许文强，是你对世杰的车动了手脚。老顾啊，火气不要那么大，我们怎么说也是老相识了。你这么说可就伤我心了。这人是谁？许文强，鼎盛俱乐部的老板，为了收购我们俱乐部，一直在赛场上打压我们，将俱乐部逼上了绝路。看你们这样，明天的选拔赛了也是参加不了了。看在老相识的份上，不如现在就让我收购了恒远吧。你休想！恒远是我爸一生打拼下来的心血，绝不会轻易落入你的手中。徐总，瞧你说的，他们还明天参加选拔赛，重新回到车神联盟参加巴西里克大赛呢。人家儿子车都翻了，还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，恐怕连明天的选拔赛线都出不了吧。可惜了，曾经豪强车队竟然沦落到要靠参加选拔赛才能存活。都怪安逸，早就知道世杰的车有问题，为什么不及时制止？早知道小姐当年就不该收留他，让他饿死在街头。你那发动机有问题，最好再检查检查。你们最好现在就让它停下来。谁说我们没有车手了？明天的比赛，我们一定会参加。爸，我们不是只有世杰一个车手吗？现在他受伤了，你准备让谁去参赛？就是他，修车工。哈哈哈哈！顾博远，我看你老糊涂了，竟然准备派一个修车工参加选拔。明天的比赛，我们不仅会参加，还会带领恒远重回车神联盟。修车工是吧？明天的比赛可请你一定要参加，徐总能不能发奖金，可全指望你了。我不同意。爸，安逸就是一个低贱的修车工，有什么资格代替我上场？是啊，顾总，你可不能糊涂啊！安逸就是一个修车工，这辈子恐怕连赛车都没摸过。世杰，你先冷静一点。爸，也是为了恒远着想。现在你受伤了，根本就没办法参加比赛。让一个修车工代替我，我宁愿带伤参加。顾博远，我劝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最好老老实实把收购合同签了吧。你们最好想清楚了，否则明天的比赛，徐总让你们连出线的机会都没有。以恒远目前的状况，明天的比赛再不能出线，必定破产。与其坐等破产，不如现在就把合同签了。你休想！只要我们还在，就绝不会让恒远落入你这种小人手里。想让我放过恒远也不是不行。这是帝豪酒店的房卡，今晚来1401找我。徐总，滚！顾清雪，你竟然敢打徐总！有个性，我就喜欢带刺的小辣椒。我等着你给我跪下求我的那一天。欺人太甚！爸，你真的要让安逸参赛吗？巴西里克大赛是我们唯一的希望，
但我们现在却连一个参赛的车手没有。难道你们要眼睁睁看着俱乐部破产吗？我只是一个修车工，俱乐部之间的竞争我没兴趣。你跟我来。虽然我不知道你的真实身份，但我知道你一定懂赛车。希望你能够代替世杰参加明天的选拔赛。你找错人了，我只一个修车工。不在场那么多人，只有你一个人听出那辆车有问题，你绝不是普通的修车工。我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求你救救俱乐部。当年，恒源也是一支豪强俱乐部，可自从车神周围签约鼎盛之后，就开始打压其他俱乐部。不少俱乐部因为不服从他们，结果不是破产就是被收购。这个俱乐部是我一生的心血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它破产。你是我唯一的希望了，求你救救俱乐部吧。需要我怎么做？明天的选拔赛分为7大赛区，只有每个赛区的第1名才有资格参加巴西里克大赛。恒源想要度过这一关，就必须拿到巴西里克大赛的前5名，拿到投资，渡过难关。当年因为爸的死，我逃避了3年。周伟，你为了一己私利陷害我，还害死爸，我一定会亲手让你罪加审判。求求你，救救俱乐部！我可以答应你，但我不保证名次。谢谢。我宣布，由安逸代表世杰参加明天的选拔赛。凭什么啊，爸？让这个修车工代替我比赛，传出去我脸还往哪儿放啊？我坚决不同意！我意已决，不要再说了。可是爸，就算让安逸参加比赛，可参赛用的赛车已经损坏了，我们一时之间也找不到第2辆赛车。虽然车神无需参加选拔赛，但是鼎盛旗下俱乐部众多，明天的比赛鼎盛肯定会百般为难我们。没有一辆好的赛车，根本就不可能出现。不用麻烦了，就他了。操！安逸，你抽什么风？这可是 A186，垃圾中的垃圾，你就准备用这辆车参赛？你是诚心想让我们输吧？要不你再换一辆，这辆车并非专业赛车了。虽然被我们经过改装，但也只是实验品，和专业赛车差距太大了。没事，选拔赛而已，够用。今天的比赛关乎恒远的生死，务必要引起投资商的注意，大家都打起精神来。你们谁看到安逸了？这么重要的比赛还能迟到，不会是跑了吧？什么？顾总那么信任他，他竟然跑了？哼！我就说，安逸不过是一个低贱的修车工，怎么可能会赛车？肯定是怕事情败露，所以被吓得不敢来了。我早就说过不能让他参赛，一个修车工根本就不值得信任。比赛还没开始，再等等吧。爸，这还等什么？趁现在比赛还没开始，我们赶紧安排其他人参赛吧。可是安逸临阵脱逃，除了世杰少爷，我们恒源哪儿还有车手？难道恒远注定要破产了吗？顾博远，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那个修车工还没到，该不会是被吓跑了吧？也是，毕竟一个修车工而已，没见过场面，就算他来了，也是自取其辱。安逸不像是那种人，或许只是路上耽误了。姐，你就别替他解释了，那个废物自己临阵脱逃就算了，连我们也要跟着丢人。亏顾总还那么信任他，让他参加这么重要的比赛，可他倒好，当起了缩头乌龟，完全辜负了顾总的信任。小美人儿，要不你还是乖乖从了我吧，兴许我一高兴还能放你们一条生路。你休想！我就算是死，也绝不会便宜你这卑鄙小人。像你这样的美人，就算躺着不动，也一样令人着迷。等我收购了恒远，第一个就办了你。你无耻！安逸一定会来的。别做梦了，那个修车工是不会来的。来了，
来了，我们还有希望。来了又如何？姐，你不会以为他一个修车工，开着这辆破车会有什么表现？你们已经穷到这种地步了吗？连 AE86这种破烂都开出来了。徐总，你也真是的，人家派一个修车工专门开着一辆破车来取悦您，您怎么能嘲笑他们呢？早就让他换车了，非要开这辆破车，我们的脸面都让他丢尽了。拿一辆破车怎么跟顶级赛车比？也不是完全没有机会。虽然安逸的赛车比不上那些专业赛车，但只要能够抓住机会，还是很能够在弯道超车。姐，你还真当他是那位三冠王啊？比赛一开始，这辆破车就能被甩到800里开外，还弯道超车，不翻车就谢天谢地了。小姐，您就是太惯着他了。小姐明明恩重如山，可他却这么败坏我们俱乐部。顾博远，你们要实在没有赛车，可以跟我借呀，只要让你女儿今晚陪我一晚。比赛并没有规定 AE86 禁止参赛，今日的比赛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。你不会真以为一个修车工能赢我？为了彻底粉碎你们的希望，我可是请来了车神的弟子张鹏出战。什么？你居然请来了张鹏？张鹏，那不是车神的弟子吗？他竟然也来参加选拔赛了。以张鹏的实力，根本就不需要参加选拔赛，你这是故意刁难我们。没错，我就是想看你们绝望的样子。张鹏可是车神亲传，出道以来赢下大小赛事无数，未逢敌手，能赢他的恐怕只当年那位三冠王了吧？三冠王也不过是我师傅的手下败将，就算他出现在这里，同样不会是我的对手。有张鹏在，你们一个投资都得不到，我倒要看看这回还有谁能够救你们。你们这样赶尽杀绝啊！优胜劣汰，强者为尊罢了。谁让我们鼎盛有车神坐镇，你们拿什么跟我斗？张鹏，你只管大干一场，千万不要留情，赛场上出点意外是很正常的。放心吧，一个低贱的修车工还没资格和我同在一个赛场。完了！想不到许文强竟然请来了车神弟子，我们输定了。爸，对方可是车神弟子，安逸他有胜算吗？张鹏出道以来未尝一败，安逸恐怕没有希望。只希望安逸的表现能引起那些冠名商的注意。各位观众，激动人心选拔赛即将开始，胜者将获得参加巴西里克大赛的资格。究竟谁能够从无数参赛者脱颖而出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张鹏选手不愧是车神亲传，比赛刚开始就从众多赛车当中杀出，暂居第一。反观安文逸选手，赛车似乎出现了问题。这种重要的比赛竟然开出了 AE86，他们真的是来比赛的吗？哈哈，顾博远，让这修车工开这辆破车参加比赛，不会比赛还没结束，车就先散架了吧？早让他换一辆车，他非不听。比赛这才刚开始，就落后这么多，这不是输定了？明明就是一个修车工，非要下称能，这下不仅要输掉比赛，还要被这么羞辱。难道我真的看错人了？你们快看，安逸的车怎么停了？什么？安文逸选手竟然开始修车！果然 AE86 难以适应这种高强度的比赛，看来今天的冠军非张鹏选手莫属了。这是熄火了！哈哈哈哈！顾博远，你们是来搞笑的吗？就这种货色，你也好意思让他来参加比赛？这废物不会还想要自己修车吧？他把赛场当成什么了？目前张鹏选手遥遥领先，和其他赛车的差距越来越大。而安文逸选手还在修车，难道安文逸选手是为了增加比赛的趣味性，故意扮演小丑吗？他到底在干什么？他不知道现在比赛吗？哈哈哈！果然修车工到哪儿都不忘修车，你们恒远也就剩下这种车手了。安文逸选手重新回到车上，似乎已经修完车了。不过按照目前的进度，安文逸选手已经落后了整整2分钟。2分钟在任何比赛上都是相当致命的，看来比赛已经没有任何悬念了。2分钟，就他这表现，别说引来投资商了，恐怕我们整个俱乐部都要沦为行业的笑柄。已经落后2分钟了，看来得加速了。2分钟足以决定胜负，别说一个修车工了，就是三冠王来了也追不上。哈哈哈！现在比赛已经进入到了关键阶段，张鹏选手已经来到最后一圈，此刻他的身后已经彻底没有其他的赛车了。2分钟吗？还有机会！我去，什么东西这么快？他是谁？什么时候追上来的？张鹏的速度虽然很快，但是他每过一个弯道都会减速，只要掌握好每一个弯道的速度，足以追上落后的2分钟。又是一个漂亮的漂移出弯，可以看到张鹏选手稳操胜券，距离终点只剩下最后2个弯道，只要过了这最后2个弯道，张鹏选手就可以终结比赛。张鹏的速度好快，马上就要到终点了。混蛋！是那个废物非要开这辆破车，也不至于输得这么难看。
张鹏已经进入最后一圈了。顾博远，我看你还是老老实实准备好收购合同吧。还剩30秒，还差最后一个弯道。完了完了，张鹏马上就要到终点了，我们没希望了。一场无聊的比赛，不过如此。就是现在！什么？什么时候？什么安文一选手追上来了？他竟然追平了落后的2分钟！快看，是安逸，他不是落后了2分钟吗？什么时候追上来的？我去 ，A86 硬刚顶级赛车，怎么可能？他是怎么追上2分钟的？这怎么可能？明明只是一个修车工，怎么追上2分钟的差距的？整整2分钟，这在赛场上可是一道无法越的鸿沟。他究竟是怎么追上来的？原来安逸这么厉害！奇迹，奇迹，简直就是奇迹！竟然真的追平2分钟的差距！难道他是要和张鹏选手逐鹿冠军吗？安逸的速度和张鹏不相上下，说不定真的有机会呢。你们高兴的未免也太早了。你们不会以为他真能赢得了张鹏？一个修车工加上一辆破车，怎么可能跑得过张鹏和我几百万的豪车？他说的没错，赛车的差距不是技术可以弥补的。在赛车的差距下，安逸很快就会被甩开，没有丝毫胜算。真是精彩的一场比赛，2位选手距离终点都只剩下最后一个弯道，看来最后的冠军将在这最后一个弯道出现。我是车神弟子，区一个修车工，也配和我争夺冠军？虽然追平了2分钟，但剩下的距离已经不足以完成超越。完了，安逸要被甩开了，这马上就进入最后一个弯道了。这最后一个弯道将会是决定胜负的关键。如果安逸不能在这最后一个弯道超车，那就彻底没希望了。张鹏可是车神亲传，赢过无数场比赛，单凭对这条赛道的理解，没有人能超越张鹏。看来只能使出内力。这最后一个弯道，考验的不仅是车技，更是考验车手的胆量。一旦刹车早了，立马就会被超车；可但凡晚了丝毫，都会毫不意外地冲出赛道。5米、3米，够，还不够，只有在最极限的距离过完，才有机会超车。1米，到极限了！哼，一个修车工也配和我争？你就等着翻车吧！漂亮！不愧是车神弟子，张鹏选手竟然能够在极限距离下踩下刹车进行漂移，能够做到这一步的人可谓是屈指可数。一个废物修车工还想靠着最后一个弯道超车，简直是白日做梦！不对，这都到极限距离，安逸怎么还不踩刹车？他不要命了吗？什么？安文逸选手竟然还在踩油门？差一点，还差一点！安文逸选手难道不知道他已经错过了最佳的刹车距离的吗？这么快的速度，难道他就不怕车毁人亡？张鹏都已经在极限距离入弯了，他不踩刹车反而踩油门，难道他做到比张鹏还极限？真以为自己是神？安逸，快踩刹车！修车工果然是修车工，连极限距离都把握不好，这个速度，他只要敢踩下刹车，必定翻车。看来冠军已经毫无悬念了，只要张鹏选手出了这个弯，迎接他的将是胜利的高歌。就是现在！什么？安逸竟然在如此极限的状态下完成了超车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？这么极限的距离，他是怎么完成过弯的？这速度竟然比张鹏还快！不，张鹏刹车虽然踩得很极限，但却不是最极限。安逸正是抓住了这一点，才完成了反超。这不可能！张鹏怎么可能会输给一个修车工？这不可能！赢了！安逸竟然赢了！那个修车工竟然真的赢了！太好了，安逸赢了！这么大的差距，竟然还能一举夺冠！这样一来，俱乐部就可以重新杀回巴西里格大赛。可恶，明明就差那么一点，就差那么一点，我就能够收购恒远。你就别再做你的春秋大梦了。我们赢得选拔赛的冠军，就代表着恒远即将重回车神联盟，参加巴西里克大赛。那又如何？鼎盛是车神俱乐部，今天你们侥幸赢了。你觉得车神会让你们顺利参加比赛吗？你们卑鄙！你们借助车神铲除异己，毫无体育精神，你们这是在玷污神圣的巴什莱尔大赛。就是，当年3冠王在的时候，都是大力支持所有俱乐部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，可你们呢，却仗着权力大肆打压其他俱乐部，导致多少俱乐部破产解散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？强者为尊，车神注定是赛车史上最巅峰的人物。
你们有什么资格和车神比肩？我们参加巴西里克大赛是堂堂正正的通过选拔赛，就算是车神，也不能改变车神联盟定下的规矩。女儿，你不懂。新任车神权势滔天，几乎掌控了龙国的所有赛车比赛，哪怕是车神联盟，也有不少股东支持这位车神。车神若是联合这些股东，或许真的能够强行取消我们的参赛资格。和我作对，就是和车神作对。只要车神一句话，你们俱乐部就等着破产吧！哼！爸，车神权势滔天，根本不是我们顾家能够对抗的，我们应该及时止损。就是，都怪安逸，否则我们也不会得罪车神。这怎么能怪安逸？都是为了我们顾家才上场比赛的。姐，此一时非彼一时，车神只需一句话，我们顾氏所有的合作商将会立马断绝和我们的合作。不如趁车神还没怪罪，现在就把那个修车工给开了，彻底划清界限。我同意，要不是安逸，我们也不会得罪车神，早就该把他开了。我早就说他是个祸害了，当年小姐就不应该收留他。我不同意，安逸刚刚帮助我们度过危机，我们不能恩将仇报。大不了我们给他点钱就好。他一个修车工，做这一切不就是为了钱吗？这年轻人或许就是我们的救星，若是轻易放他离去，恐怕是俱乐部的损失。都别说了，安逸有恩于我们，我绝不会开除他的。你是说，一个修车工就把你打败了？师傅，那只是一场意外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绝不会有第二次。废物！周先生，这事儿其实也不怪我们，原本我们都快赢了，谁知道那个顾博远不知道从哪里找来了一个修车工，打乱了我们的计划，也全都以师傅马首是瞻。恒远油盐不进，我现在就找人废了他们。恒远原先就是一家豪强俱乐部，这次又在选拔赛大放光彩，说不定会因此死灰复燃。此事恐怕还需周先生亲自出马。一个小小的俱乐部也敢跟我作对？你去一趟联盟，让联盟的那群老东西取消恒远的比赛资格。我这就去。此事恐怕还需周先生亲自出马。还有件事需要你去办。当年安文逸隐居之后，他的赛车流入了地下世界，你去那辆车给我搞过来。周先生放心，我一定亲自把那辆车送到您面前。我说过，你的一切都是我的，我会开着你的赛车，将你曾经的辉煌踩在脚下。好看吗？这可是我亲自拍的。今天多亏了你，虽然俱乐部还不算正式回归车神联盟，可自从你夺得选拔赛的冠军之后，许多冠名商都找到我们俱乐部，给我们俱乐部拉来了许多的投资。要是没有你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运气好而已。张鹏可是车神弟子，赢他可不是光靠运气好。你说你赛车这么好，以前怎么没听说你？还是说，你就是那位消失已久的三冠王？不是，你认错人了。若我现在暴露身份，恐怕会给恒远带来麻烦。也是，安文逸可是一个积极向上的王者，我也真是的，竟然会把你这么一个沉闷的人当做他。爸，怎么了？联盟的股东突然决定，准备取消我们的参赛资格。什么？他们竟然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！那些投资商真是因为我们能够参加巴塞尔大赛才给我们注资的。现在要是让他们知道我们连巴西里克派大赛都参加不了，还不得把我们给生撕了？是啊，参加不了巴西里克大赛，
那可不是破产那么简单了，我们会被那些投资商恨之入骨的。一定是许文强想要借此机会打压我们。安逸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爸，你想什么呢？他就一个修车工，能有什么办法？就是，现在是车神联盟的那些股东想要取消我们的参赛资格。安文逸的车技再好，还能让那些股东改口不成？爸，你这确实为难安逸了。也是我先考虑了。车神联盟股东会议的话，你们可以试着找一下傅国文。傅国文，那不是车神联盟的主席吗？你个修车工张口就来，傅国文可是车神联盟的主席，平日里高高在上，车神都很少能够见到他的面。你觉得我们能见到他？就是，取消我们的参赛资格是联盟的股东大会决定的，主席又有什么用？不对，虽然是股东大会下的决定，但是傅国文现为主席，拥有1票否决权。只要他肯松口，事情说不定还有转机。真的？没错。就算傅国文允许我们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，也无济于事。虽然选拔赛对赛车没有要求，但巴西里克大赛可不一样，那可是世界型赛事。就这 A186，恐怕连进场的资格都没有。世杰的车呢？还没修好吗？少爷的车近乎报废，改装用的都是海外进口的昂贵配件，产量极低。就算我们现在预定，也得排到3个月后。来不及了，1个月后就是巴西里克大赛了。车的话，我倒知道有一辆。安逸，你说的是真的？姐，这你也信？他一个修车工，开过最好的车就是 A186，哪里懂得什么才是顶级的赛车？就是，小姐，你可千万不要被骗了。安逸，你真的有办法搞到一辆赛车？这车可是要用来参加巴萨拉克大赛的。当年他退役的时候，他的赛车流入了地下世界。三冠王的赛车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到地下世界买回三冠王曾经的赛车。三冠王的赛车价值难以估量，恐怕在上千万以上了吧？我们哪有那么多钱？当年三冠王退役之后，他的赛车被江城的李天虎以2000万的价格拍走。天啊，2000万！那么多投资商加起来也才给我们投了4000万。虎爷，那不是咱们江城地下世界的皇帝吗？我听说他也喜欢赛车，专门开了一个地下赛车场，专门开黑车比赛。不仅如此，虎爷还是三冠王的狂热粉。赛车在他手上，别说2000万了，就是4000万他也不会卖。既然有机会，总要试一试。我陪安逸去见一见这个虎爷。好，那我先去找联盟主席，希望他能够给我们一个参赛资格。虎爷，你说你花了2000万收了这辆破车，就这么一直摆着，也不开出来让大家见识见识。你懂个球！这可是当年叱咤风云、蝉联3届世界冠军安文逸的座驾。虎爷买的是车吗？是对偶像的崇拜。就这辆车，虎爷看得比媳妇儿还亲。闭嘴！不要在老子面前提起那个懦夫！哎，自从3年前三冠王输给周围隐退，虎爷就大发雷霆，对他彻底失望了。这车与其说是收藏，实则是虎爷在缅怀曾经的王者。少废话！今晚老规矩，死亡公路，100万，跟不跟？难得今晚虎爷有兴趣，我们岂能不奉陪？我出4000万。你是谁？能来到这里，想必知道我这地下黑车的规矩。江城地下皇帝虎爷的规矩谁不懂？放心，4000万1分都不会少。不过我要的是他。我看你是不想活了，敢来虎爷的地盘闹事儿。整个龙国，谁不知道这辆车是虎爷的收藏品，千金不卖。再说了，
虎爷是缺钱的人吗？这可是当年三冠王蝉联3届冠军所驾驶的赛车，别说4000万了，8000万都不卖。哼，三冠王都什么年代的老古董了？现在是车神的时代，这赛车是车神指明要的。我劝虎爷还是别跟车神作对。你在威胁我？在这江城乃至整个龙国，还没人敢威胁我李天虎。哼，虎爷，你在地下世界只手遮天是不错，但终归是些见不得光的。而车神则注定是要站在世界之巅的人物，哪怕是曾经的辉煌一时的三冠王，也不过是车神的手下败将。周维耀不过是个下三滥的卑鄙小人，和曾经的那一位比，屁都不如。成王败寇，自古有之，三冠王的时代早已过。虎爷，你还守着这老古董，还有意义？当然有意义。顾清雪，你来干什么？虎爷，我是恒远俱乐部的顾清雪。实不相瞒，我此次前来也是为了这辆赛车而来。得，又来一对找死。那两男的恐怕得躺着出去。至于那个女的，还颇有几分姿色，说不定虎爷会留下来玩一玩。好，好，好，今天还是个好日子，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到我的地盘上撒野。来人，先把他们得脚筋给我挑断。是。李天虎，你敢？虎爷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们买这辆车是准备参加巴西里克大赛。难道您希望三冠王曾经的座驾一直蒙尘吗？真能吹！恒远不就是一个快破产的俱乐部吗？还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？我听说他们现在连车手都没有。美女，你该不会被这个小白脸给骗了？你是虎爷？这是什么情况？难道虎爷认识那个小白脸？不能啊！我们跟虎爷混了这么久，虎爷认识的人，我们能不认识？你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？虎爷，你可千万别他给骗了，这小子不过是一个低贱的修车工。我说这小子的行头怎么跟我家的修车工那么像？没想到还真是个修车工！修车工？就这小子，怎么看都不像赛车的料。还想参加巴沙热汗的大赛，为了骗车，竟然编造出这么烂的借口。知道这辆车值多少钱吗？他可是出了4000万，你们出多少钱？不会吧，连4000万都拿不出来，还好意思买车？我看你们是来找茬的吧。虎爷，请你相信我们的诚意，只要你愿意将车卖给我们，价格方面我们会尽力让你满意。顾清雪，该说你是幼稚呢，还是愚蠢？你们就是再有钱，能有我有钱？我可是听说了，恒远连参加巴西揽大赛的资格都被剥夺了。除非今晚你留下来没用，我可以考虑让车神联盟的股东恢复你的参赛资格。你做梦！我是绝不会让你得逞的。那你们就做好破产的准备吧！都给我闭嘴！想要这车可以，但是你必须跟我比一场。赢了，车开走；输了，他开走。我没看错吧？虎爷竟然把这辆车当做赌注！这车可是虎爷花了2000万买下来的。平时虎爷看得比亲媳妇还亲，今天竟然拿出来当赌注。既然虎爷这么爽快，那我也添点彩头，这4000万算我买虎爷赢。李天虎地下车王的名头在地下世界响当当，那个修车工绝对不是他的对手。到时候不仅可以不花1分1毫就得到赛车，还可以趁机大赚一把。安逸，要不算了，这可是黑车比赛，没有任何规则，稍有不慎便会有性命之忧。好，我跟你比。我来说一下比赛规则，这条路叫死亡公路，全长50公里，道路崎岖并且狭窄，没有任何防护。
每年从这条公路翻下山崖的赛车手不计其数。在这里没有任何规则，全程都有摄像头跟拍，率先抵达终点并返程者获胜。这赛车呢？等等，我没看错吧？这是 A186，垃圾中的垃圾，太极中的战斗机 A186，真是 A186！这小子疯了吧？就打算用这一辆 A186和虎爷比赛？你就打算准备用这辆车跟我比？小子，我劝你最好换一辆。虎爷的法拉利可是全球限量款，本身便价值600万，算上改装，价值已经远远超过上千万。你这辆垃圾恐怕连10万都不到。不到10万的垃圾车，也想和虎爷价值1000万的法拉利相比？真以为你是虎爷的偶像3冠王啊？这辆就足够了，你比。虎爷，这小子自己找死，你何必劝他？好，跟你比。一切小心为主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就想其他的办法。奇怪，怎么感觉今天虎爷超常发挥？这车速恐怕都超过150码。就这速度，那个修车工人怕是追都追不上。我看你还是准备给这小子收尸吧。一个连顶级赛车都没摸过的修车工，也敢轻易踏上死亡公路。不错，这条路之所以被称之为死亡公路，除了没有防护之外，道路更是崎岖，再加上天黑，对于不熟悉路况的车手来说，根本就不知道下一个弯道会发生什么。每年都有不少车手想要挑战死亡公路，就是因为不熟悉路况而翻下悬崖。也只有虎爷在死亡公路跑了数百遍，对每一个弯道的情况了如指掌，即便是天黑，也能跑得得心应手。安逸一定会赢的。马上就要到第一个弯道了。漂亮，不愧是虎爷！哇，这都快到弯道了，那修车工怎么还不减速？我靠，这小子疯了不成？他就直接冲出护栏吗？安逸，快减速啊！这小子八成还以为这是赛道呢，围栏外面可不是紧急车道，而是悬崖。得，又一个愣头青折在了死亡公路。我靠，好漂亮的一个偏移！这技术真的是一个修车工，这操作虎爷都做不到。这小子不会真能赢虎爷吧？不可能！虎爷那可是价值1000万法拉利，就凭这小子的破车，要是能赢，我直接把这枪吃了！修车工怎么可能这么熟悉路况？我操，什么东西飞过去了 ？A186怒超法拉利！这不可能！哪怕是老练的赛车手，也不可能如此轻易的横穿死亡公路。他不是修车工，到底是谁？尼玛，这是 AA86！这他妈这飞机飞得太低了吧！安逸率先抵达终点了，这就开始返程了。虎爷距离终点还有一大折呢。不是，美女，这种大神你们就让他当一个修车工？谁说他是修车工了？他是我们的赛车手，一个真正的赛车手。这就赢了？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赢的。那不可能！你小子是不是偷偷半路返程了？不然怎么会这么快？输了，虎爷竟然输了！价值1000万的法拉利，竟然败给了一辆 A186，这说出去谁信啊？吃吧。哎呀，我肚子痛！当年你为什么选择退役？谁说我退役了？我只是休息了几年。车归你了，准确来说，应该是物归原主。虎爷，你真的愿意把车让给我们？那个价格……哼，钱他已经替你出了。李天虎，你不能把车给他们，这是车神要的车。车神要是知道你把车给他们，是不会放过你的。
把他双腿打断，丢到公路上去！你们不能这么对我，我是车神的人，我是嫩爹！车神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回去告诉周围，我回来了。他夺走的一切，是时候该物归原主了。对了，刚才虎爷跟你说什么？什么物归原主？没什么。大神，这 A86 卖给我吧，我出100万，不200万，不为别的，就是喜欢。200万，车归你了，就这么说定了。这卡里有200万，大神你收好。哈哈哈，有了这辆神车，我也是大神了。我的200万！你个傻帽，真以为什么人开 AA86 都是大神吗？傻帽，200万买个车架子。车是你弄坏的，不关我事，我们先走。我们也该走了。虎哥，我们去哪儿？巴斯拉克大赛曾经的王者回来了。虎爷这是抽什么神？说的什么奇奇怪怪的？知道，有我的200万重要吗？也不知道小姐那边怎么样了，有没有拿到车？哼，整个江城谁不知道虎爷是3冠竹安文逸的铁杆粉？那可是3冠王的赛车，除非3冠王亲自现身，否则谁也不能从他手上拿到那台车。我听说虎爷可是出了门的凶残，小姐这一去，不会出什么意外吧？安逸那个废物，死了也就死了，要是拖累我姐，我绝不会放过他。小姐这么久还没回来，不会真出什么事了吧？这该死的修车工，找死还要拖累我姐！你们快去准备一份厚礼，我们去找虎爷。我这就去。小姐，你们回来了！这难道是舅舅传说中3冠王的赛车？小姐，你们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这都是安逸的功劳。哼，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现在赛车也有了，接下来就等爸那边的结果了。爸，怎么样？拿到参赛名额了吗？我没能见到傅国文。怎么会这样？小姐好不容易才拿到的赛车，难道都白费了吗？我早就说了，傅国文可是联盟主席，岂是我们想见就能见的？那该怎么办？难道就这样束手无策？或许真是天要亡我们。安文逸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要不让我去试试？我爸可是俱乐部的老板，连我爸去了都没用，你一个修车工去了又有什么用？安逸，你真有办法？试试呗，万一成功了呢？有道理，这辆车也是多亏了安文逸才能得到，说不定主席看到安逸的天赋后会改变主意。好，那一切就交给你们了。切，我爸去了都没用，我就不信主席都为了你一个修车工对抗整个股东，还真以为自己是3冠王了。原来是你。周先生，那个李天虎绝不能轻易放过他，他打的哪里是我，这打的分明是你的脸面。还有那个修车工，莫名其妙，还说什么让您物归原主。你是说他现在成了一名修车工？谁？那个修车工确实有点本事，连号称地下赛车皇帝的李天虎都不是他的对手。不过周先生你放心，他们的参赛资格已经取消了，就算他们得到了赛车，也参加不了巴西利尔大赛。
如果是他的话，那个老不死的一定会出面。你现在立刻去车神联盟，不惜一切代价，绝不能让他们恢复比赛资格。周先生放心，这次我绝不会让你失望。安文逸呀，安文逸，你究竟在哪儿？自从你不在之后，巴西里克大赛彻底成为了周围维护权力的一个工具，哪怕是我身为联盟主席，也坚持不了多久了。主席，顾家大小姐求见。他老子不是刚走吗？怎么又来了？不见。主席，顾家大小姐说她带来了一个人，希望你能见一见。不见。他们来能够什么目的？无非就是想让我恢复他们的名额。近几年，联盟股东有不少倒向了周围，如今安文逸未归，我不可能为了他们，现在就和整个股东大会作对。好吧，那我这就去回绝了他们。对了，这些年我让你寻找安文逸的下落，有消息了吗？这几年我们发动了所有的力量寻找安文逸先生，但始终没有找到。罢了，吵吵闹闹的没完没了。这几日我先去清静几天。安逸，你说主席会见我们吗？应该会吧。希望我们不会白来一趟。恐怕咱要白来了。怎么哪儿都有你？众所周知，傅国文是出了那故事，就恒远一个小俱乐部，也配让他为你们出面？不需要你操心。与其去求那个老不死的，不如求求我，兴许我一高兴，还能让你们参加巴沙里克大赛。这里是车神联盟，联盟事务借由副主席为主，与你何干？不，这可由不得他。那个老东西现在也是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。你这双腿看来是被打青了。联盟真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混进来。保安呢？还不赶快将这个修车给我轰出去！怎么回事？主席，你来的正好，有几只老鼠企图混进联盟，我只是在帮你清理垃圾而已。你来做什么？回去告诉周围，我这里不欢迎他的人。老东西，我劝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这次来，自然是奉了周先生之命。周先生说了，主席这些年为了联盟操劳，够辛苦，特让我劝主席早日退休。不可能！周围现在竟然把手伸到我这来，老夫退不退休与他何干？你们若是再口出不逊，我现在就让保安把你们轰出去。主席，我是恒远俱乐部的顾清雪，我们有一个非常优秀赛车手，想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，希望你能够给他一个机会。顾家丫头，回去吧。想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的俱乐部那么多，我若是开了这个口子，岂不是有失公允？主席，我们并非为了一己私利，要不您先见见我们的车手。任何人我都不会见。我若是再纠缠不清，那么我将考虑将恒远封赛。主席，不要再说了。我早就说了，只要周先生不开口，恒远连参加巴西里克大赛的资格都没有。老头，既然你不打算把名额让给他们，那就赶紧把他们轰出去。兴许周先生一高兴，你这主席还能多当几年。你在威胁我？这可由不得你。周先生早就联合了各联盟的股东，只要周先生一句话，随时可以废了你这个主席。什么？短短几年，他竟然掌控了这么庞大的力量？我知道，你之所以还守着这个位置，是在等那个安文逸复出。但你最好认清形势，龙国乃至全世界，都只能有周先生一个车神。他周毅也不过是忘恩负义的小人罢了。当年若非安文逸力荐，他连参加巴斯拉姆大赛的资格都没有。时过境迁，人总要往高处走。谁敢阻碍周先生，最好先掂量掂量一下后果。周围，他不配。老东西，我看你是活腻歪了。让周围什么手段尽管放马过来，我倒要看看周围能拿老夫如何。主席，三思啊！好，
老不死的，我这就通知周先生，让他现在就罢免了你主席的资格。副主席，何必跟一个小人斤斤计较？你是？主席，这位就是我们俱乐部最优秀的车手。是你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？是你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？好，我将名额给你。主席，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老夫一口唾沫一个针，只有他才有资格参加巴西里木大赛，扬我龙国国威。请主席放心，我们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老东西，你老糊涂了！你甘愿为了一个修车工和整个股东大会作对？老夫做事还轮不到你指手画脚。老东西，你最好考虑清楚，现在还是你说了算吗？这里车神联盟，老夫是联盟主席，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叫我做事？你敢打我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周先生即将接管车神联盟，还不赶紧将这些人轰出去！你们眼里要是还有我这个主席的话，就给我把他扔出去！你以为他们还会听你的吗？你们干什么？你们敢把我扔出去，我让车神把你们全都开了！感谢主席对我们的信任，我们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顾小姐，我能单独和他谈一谈吗？小安，这些年你究竟到哪儿去了？我还以为你真的打算退役了。只是休息了一段时间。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当年周围动了我赛车，还害死了我爸。什么？本以为他只是野心大，没想到竟然如此丧为天良。当年要不是你爸收养了他，他早就饿死在街头了。自从他当上了车神之后，几乎掌控了国内所有的赛车比赛。凡是反对他的，不是破产就是消失了。他所做的一切，不过都是为了自己的车神之位不被动摇。他绝不允许任何人比他更优秀。不错，现在他已经把手伸到了我这里。小安，现在也只有你才能够阻止他。我相信你一定能够办到。我这次复出，不仅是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，还要为我爸报仇。好，这是巴沙利克大赛的报名表，从一开始它就只属于你。去吧，以你的天赋，世界才是你的舞台。谢谢。妈的，这段时间憋死我了。少爷，你慢点儿，你的伤刚好。一点小伤，早就好了。就是。虽然不知道安逸是怎么从虎爷那里得到的赛车，但是主席是出了名的固执。除非安逸就是三冠王，他安逸一个破修车工，要是三冠王，我直接把鞋底给吃了。爸，我们回来了。你们终于回来了吗？这还问吗？看他们这样，肯定是被主席给赶出来了。没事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再想想办法。爸，我们拿到名额了。真的拿到名额了！顾总亲自出马都没能拿到名额，小姐，你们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当然是真的，这是报名表，主席已经同意我们参加巴西里克大赛了。不愧是我女儿，这下我们有救了！真的是报名表，太好了，我可以参加巴西里克大赛了！世杰少爷，你也是要参加巴西里克大赛吗？这不是给安逸的报名格吗？什么他的？这是主席给我们俱乐部的名额。恒源有谁比我更适合参加巴西里克大赛吗？可是，少爷，你的伤没问题吗？哼，一点小伤，早就好了。世杰，你太过分了！这是主席给安逸的报名表，你怎么能抢他的参赛资格？主席指名道姓给他了吗？再说了，他安逸不过是我们家的一个修车工。他的一切都是我们家给的，我拿他一个名额怎么了？
师姐，这毕竟是安逸拿到的资格。爸，我才是你的亲儿子，难道你不希望我靠巴沙马尔大赛扬名立万，带领我们顾家飞黄腾达吗？爸，就这么说定了，巴沙马尔大赛我一定要参加。你们听说了吗？大神已经从老头那儿拿到参加巴西里克大赛的资格了。不是吧？那老头可是出了名的固执，大神竟然能让他松口，不愧是大神。不过我听说顾家那个小少爷把大神的参赛资格给抢了，准备自己去参加巴萨尔克大赛。我去，这也太不要脸了吧！你们3个去给我办件事。虎爷，什么事儿？去他的车神，去他的3冠王！等我参加了巴萨里安大赛，让你们见识见识小爷的厉害！阿达，你们是谁？要对我做什么？操！这小子尿我一裤子！轻点，这可是大神的小舅子，打坏了不好交代。放心，心里有数。什么东西，还敢抢大神的比赛资格？他妈的，别让我逮到！师姐，你这是又怎么了？小姐，少爷昨天莫名其妙被人打了。少爷这伤，巴西利克大赛估计是参加不了了。一群畜生，让我抓到，我一定让他们好看！既然世杰又受伤了，那这巴西利克大赛继续由安逸参加吧。爸，那可是巴西里克大赛，我好不容易才得到的资格。姐，你听我说句话呀！师姐，你就好好养伤吧。巴西里克大赛就让安逸替你参加吧。你们！欢迎来到巴西拉克大赛，这里是举世闻名的魔鬼赛道，这里到处都充满沙砾，全长109公里，且紧靠的悬崖有无数弯道。跑这条赛道不仅是对赛车的考验，更是对赛车手车技的考验。究竟是谁能够最先登顶，登临赛车史上最高巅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今年的巴西吕尔大赛和以往不同，是由世界联赛共同举办。为了这一场巴西吕尔大赛，筹备了整整3年，比赛也从以往的传统比赛改为了拉力赛。参加巴西里克大赛的都是来自各国的精英，每个车手的技术都不在车神之下。这将会是一场硬仗。安逸，我相信你一定行的。巴沙利克大赛，本来享受这一切殊荣的人该是我，没想到你们还真敢来参加巴沙利克大赛。那个老不死的，竟然真的把参赛名额给了你们！主席他老人家高瞻远瞩，不是你这种心胸狭隘的小人可以衡量的。牙尖嘴利的死丫头，你们不会觉得能这场比赛很简单吧？参加巴吉克大赛的车手，哪一个不是轰动世界的顶尖的车手？而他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修车工，参加巴拿克大赛不过就是找死罢了。这就不需要你操心了，我们相信安逸的实力。还有，我要纠正你一点，安逸已经被正式聘请为恒远的车手，是一名真正的赛车手，而不是你们口中的修车工。说得好！车神，他就是车神本尊，以前只在电视看到过。车神他怎么会来我们这里？别忘了，许文强早就投靠了车神，只怕是来者不善。周先生，您这不过来了？
让一个修车工的参加巴西里克大赛，不仅玷污了这举世瞩目的世界赛场，更是对各国赛车手羞辱。周先生，虽然你贵为车神，但安逸是我们恒远的赛车手，谁都没有资格教训他。资格？若论这世上唯一一个有资格教训他的人，那就是我。你说是吧，我亲爱的弟弟？什么？弟弟？这怎么可能？周先生，你没说错吧？那个修车工是你的弟弟。可是，车神的弟弟怎么会在我们家当一个修车工？就是，当年小姐捡到他的时候，他可是无家可归，差点饿死在街头啊！不对，有传闻说车神周入和三冠虫安文逸其实是一对兄弟。如果安逸是周先生弟弟的话，那就说明安逸就是三冠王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传说中那位蝉联3届巴夏姆大赛冠军的三冠王，就是我们一直看不起的修车工。这不可能，他怎么会是三冠王？他浑身上下哪有一点三冠王的气质？难怪虎爷和主席这么看重他。安文逸，你真的是三冠童安文逸？很抱歉，瞒了你这么久。没关系，我就知道你一定回来。从一个高高在上的赛车王者，沦落为一个人人都瞧不起修车工，是什么滋味？弟，这是你我之间的恩怨，跟他们没关系。这对兄弟的关系看起来好像不怎么样。傻子都能看得出来。本来以为是一门双杰，没想到兄弟反目。我说过，我会夺走你的一切，得不到，我将他们毁掉。你看看你，自从你失去王者的光环之后，还有谁在乎过你？还有我。顾清雪，不要以为当了一个小小的冠名商就可以和周先生作对。那我就给你们一个机会，我在巴夏马尔大赛上将你们的希望彻底粉碎。他们恐怕连巴西里克赛大赛的都参加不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们该不会连两行员都没有吧？看来我还真是高看你。完了，我们一时上哪找两行员去？没有领航员就无法参加比赛，那我们不是白来了吗？要是世杰没有受伤，或许还有机会。我来当安文逸的两行员。那边好像是龙国的选手，龙国人果然还是一如既往的喜欢窝里斗。听他们的意思，好像是派出了一个修车工来参加比赛。我的天！巴西利克大赛这么神圣的比赛，龙国竟然派出这么肮脏的人参赛，简直是对我们倭国选手的侮辱！不仅如此，他们好像还让一个女人当两行员。看来龙国是无人了，竟然让一个女人参加这么危险的比赛。龙国的男人虽然肮脏，但他们的女人却很漂亮。等我赢下巴西 K 乐大奖赛的冠军之后，我要让那个女人服侍我。よし、龍国の女は生まれながらに我々ウル国の人の人に仕えるべきだ。小雪，你真的愿意和安文逸一起上场比赛吗？爸，放心吧，有安文逸在，我不会有事的。恐怕你们是有命上场，没命回来。巴西拉克大赛之所以选择这条魔鬼赛道，就是因为这条赛道难度极高，对于不熟悉路况的车手而言，恐怕要不了多久就得翻车。
也只有像周先生这样的顶级车手才能驾驭这条赛道。3年来，这条赛道我已经挑战上百遍，这里的每一条道路，每一个弯道，我都要了如指掌。你拿什么跟我斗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你还是一如既往的狂妄，我倒是要看看你是怎么翻车的。比赛马上就要开始，抓紧进入会场吧。山本君，你我一起拿下巴西拉克大赛的冠军！龟田君，那个修车工不足为虑，不过那个龙国的车神倒是有点难对付，小心为上。放心吧，巴斯拉克大赛的荣耀只能是我倭国的。安文逸，我们会赢吗？会的，我相信你。安文逸他到底行不行？跑不过车神也就算了，怎么还被倭国车手摔在身后？他应该是想稳重取胜。这是一条沙砾赛道，在不熟悉路况的情况下贸然加速，恐怕会翻车。师傅，倭国选手咬得很紧，不过没有发现安文逸的赛车。看来退役这几年，把本事也丢了。至于倭国人，他们追不上。该死！龙国的车身果然不容下去，就差一点点。稳住，龟田君，找机会超车。后面是什么情况？是龙国那个修车工。八嘎！龟田君，先解决掉他。快把他憋出赛道！怎么？没事，你专心开车。前面是倭国选手的赛车，必须找机会超过他。卑鄙的倭国人，竟然别小姐的车！要不是安文逸反应快，就被别出赛道了。上面全是悬崖峭壁，要是被别出赛道，恐怕是车毁人亡。这群该死的倭国人，竟然玩阴的！这分明就是他安文逸技不如人，曾经的3冠王也不过如此。安文逸不会真不行吧？这分明是倭国人欺人太甚！他要是真有本事，怎么不一开始就冲到最前面去？看来巴沙里克大赛的冠军非周先生莫属了。倭国人太卑鄙了，明显就是想让我们冲出赛道。老是这么堵住也不是个办法。安文逸，必须想个办法。坐稳了。你要干什么？这个修车工倒是有些本事。哼，不过是运气罢了。前面就是第一个弯道，龟田君，把他甩下去！不用说，我也知道。怎么回事？这不可能！他什么时候追上来的？他疯了吗？龟田君，快刹车！
马上就是弯道了，死神催命，我们会冲下悬崖的，打不住，我们会冲下去的。不是，他不要命了吗？马上就要弯道了，他这时候不减速，是准备冲下山崖吗？哈哈哈，果然是一个疯子。安文一，刹车，快刹车！他这是准备跟倭国选手同归于尽吗？师傅，安文义和倭国选手僵持在一起，只怕是要同归于尽了。龟田君，刹车！快刹车！八嘎！这个疯子，想死也别拖累我们啊！安文一怎么还不刹车？难道他真的准备和倭国选手一起冲下悬崖？安文义不想是那么冲动的人，或许他有什么办法。这还能有什么办法？马上就是弯道了，他再不减速，剩下的距离根本就不够他过弯。这么极限的操作，就是车神也做不到。同归于尽也好，省得周先生亲自对付他。安文一，快刹车，到弯道了！抓稳了。可恶的龙国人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！我操，这也行？这么精准的计算，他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这么极限的过弯，稍有不慎，就和倭国选手一个下场。不愧是赛车史上最有天赋的三冠王，赛车全凭一股狠劲儿。哼，就算摆平了倭国选手又如何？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这要是也算运气的话，你怎么不去试试？在场上还是实力为尊，周先生本来就遥遥领先，他这么一耽误，早就被周先生甩开很长一段距离了。师傅，倭国选手已经翻车，看来安文义的确不好对付。哼，一群废物罢了。不过倒是帮我拖延了不少时间，起码领先了一大段距离。也是。距离终点还有多远？前面就是最复杂的山路了，过着这段山路就是最后的10公里直线冲刺。我以为我要死了。我们已经落后太远了，必须加速。我现在下车还来得及吗？救命啊！这被甩的未免也太远了吧！这个距离，就是神仙来了也赶不上了。看来到此为止了。难道真的一点希望也没有了吗？而且前方马上就是最复杂的上路，这段山路几乎全是弯道，并且没有保护措施。想要安全过弯，就必须减速。可一旦减速，单凭着巨大的差距，就已经没希望了。周先生已经进入山路了。车神的技术果然深不可测，这么复杂的山路都能如履平地。这段山路，周先生早就开过上百遍，对于每一个弯道都了如指掌。岂是安文义能比的？完了，彻底没希望了。前面就是山路了，这段山路很复杂，几乎全是弯道，必须减速才能过去。知道了。不是让你减速吗？你怎么加速了？你这速度过不了弯道，救出来啊！过不了！
了。我要下车！这马上就要进入弯道了，安文逸怎么还不减速？难道他打算靠着山路超车？不可能吧！他这速度，别说过弯了，连车子的平衡都维持不了，怎么超车？疯了！这小子彻底疯了，还想靠这段山路超车？这么复杂的山路，连周先生都需要减速，这小子非但不减速，还加速过弯，这跟找死有什么区别？完了！你快减速啊！我们被甩开太远了，只有前面这一段弯路，才是唯一的机会。他也不用找死啊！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死亡漂移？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虽然速度很快，但是每一个漂移都是无比的精准。能做到这一步的，恐怕也就只有他一个人了吗？难道安文逸真的打算靠这段山路超车？这怎么可能？他怎么还会这么厉害？这段山路翻过的车不计其数，他绝对不可能活下来。坐稳了。真的追上了！快看，安文逸已经快追上车神的车了！我还没死，你究竟是怎么办到的？追过来了，他究竟是怎么追上的？什么？师傅，住好！什么？坐稳了。真的追上了！难道他是打算靠这段山路超车？这种连续弯道，别人不知都来不及呢，结果他竟然着急往上赶。看来是我小瞧了他。师傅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可能会被追上。慌什么？前面就是最后一个弯道了，只要出了这个弯道，就是最后的10公里冲刺。巴西里克大赛的冠军将会是我！真的追上了！这么大的差距都能追上，安文逸的速度未免也太快了吧！按照这样的速度，或许真的能完成超车。你们高兴的未免也太早了，就算让他追上来了又如何？周先生已经顺利的出山路了，接下来的路程就是最后10公里无障碍冲刺。这最后的10公里冲刺，比拼的不是车技，反而是赛车的性能，将决定这最后的胜负。周先生的赛车全是由最顶尖的配件改造而成，是世界上最好的车。只要出了山路，周先生便没有丝毫的顾忌。这场比赛的冠军已经是周先生的囊中之物了。安文逸的赛车虽然也是顶级赛车，但是跟车神的赛车比起来，还是差了点儿。师傅，
我们已经来到最后的10公里冲刺了。安文逸的赛车远远不如我们，现在只要持续给油，就能冲过终点。没想到竟然真的追上了，可惜还差一点。还没结束，唯一的山路我们已经错过了，接下来的10公里冲刺，靠的已经不是技术，而是赛车的性能和耐久。周围的赛车比我们好太多了，我们追不上的。未必。我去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是改装的赛车吗？这怕不是改装的飞机？不会吧，好快的速度，比车神的速度还快！赛车后还能这么改装？传说中的3冠王，果然不能以常理看待。这小子开这么快，也不怕飞上天？快看，快追上了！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这么快？他从哪儿搞来这些稀奇古怪的东西？这还是赛车吗？师傅，再这样下去，恐怕会被追上的。休想！休想！还差一点！安文逸，太快了！甩不开啊，师傅，快要被超了！闭嘴！我才是世界的车神，冠军只能是我的！超车了！超车了！这真的办到了！这不可能！这怎么可能？现在距离终点不足10公里，照这个速度，很快就能冲线。顾总，怎么了？安文系快赢了，你不是应该高兴吗？这都马上要到终点，安文逸怎么还不收油？我记得在终点的2公里后是没有任何护栏的悬崖。安文逸要是以这个速度冲过终点，肯定会冲下悬崖。没错，这最后10公里冲刺，与其说考验的赛车，更不如说是考验车手的胆量以及控油能力。终究还是太自负了，暂时领先了又如何？接下来的路程，他必须收油。虽然终点到悬崖的距离预留了2公里的刹车距离，但这个速度2公里根本刹不住。只要他敢以这个速度冲过终点，那就等着冲下悬崖吧。可是现在收油，安文逸肯定会被超车，这不同样还是输吗？这就是这最后10公里的真正考验，生死一线，如何选择，全在车手的一念之间。赢不了，师傅。继续给油的话，我们会冲下悬崖的。闭嘴！我绝不会输。不好，安文逸，快收油！现在距离终点已经不足5公里了，再不收油，我们会冲下悬崖的。不能收。什么？你还加速？安文逸怎么还不减速？周夜加速了，一旦安文逸现在减速，立马就会被追上。他们都疯了吗？为了赢，连命都不要了？不能再加速了，我们会死的！师傅，真的要来不及了，快收油吧！师傅，2公里了！可恶！赢了！赢了！赢了！小姐赢了！巴西利克大赛真的赢了！不可能！周先生怎么可能会输？不好！安文逸要坠崖了！我
完了，我根本刹不住！哈哈哈哈，简直就是自寻死路！哈哈哈哈哈！这么短的距离还敢全速冲刺，他不死谁死？安文逸，我们要死了吗？师傅，我们输的不远。既然这一切都是你自找的，那就去死吧！小姐，你死得好惨啊！他向全世界证明了自己。愚蠢，愚蠢至极！为了一个冠军，白白葬送了性命，简直愚不可及！像你这种唯利是图的小人，永远都不会懂这场比赛究竟意味着什么。简直就是奇迹！让我们恭喜安文逸先生夺得巴萨里克大赛的冠军，他是唯一一个征服死亡赛道的车手，当之无愧的王者！爸，我做到了。我不是在做梦吧？我还活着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不可能！你明明退役了，怎么可能还会这种极度危险的跑法？周威先生，你涉嫌谋杀上一代车神，并蓄意谋杀安文逸先生。现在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周先生，许文雄，你这个混蛋，你竟然出卖我！司马同志，他干的那些事儿，我全都记在账本上，我可以做污点证人。安文逸先生，你夺得本次比赛的冠军，请问你以后有什么打算？当然是回恒远，当一名普普通通的修车工啊。